Oxford Reading Tree. Biff, Chip and Kipper Stories. Level 2. Written by Roderick Hunt. Illustrated by Alex Brichter. Series created by Roderick Hunt and Alex Brichter. Published by Oxford University Press, 2011. Hi, 小朋友。今天童老师给你讲的故事叫 The Hole in the Sand， 沙子里的坑。Hole 就是洞或者坑，坑在哪儿呢？ In the sand， 在沙子里。 Sand 就是沙子。 Kipper 一家又到海边玩了，妈妈给孩子们买了一黄一绿两把小铲子。小朋友，你猜出来了吧？他们一定是要用铲子在沙子里挖洞。我们一起来看看他们挖得怎么样吧。Biff 和 Chip 蹲在沙滩上，拿新买的小铲子吭哧吭哧挖起坑来。还没挖多深呢， Biff 就冲爸爸大叫：哎呀，爸爸，快来看呀！正想晒太阳看报纸的爸爸过来一瞧， Biff's spade was no good， Biff 的铲子不能用了。 Spade 就是铲子，大一点的呢就叫铁锹。 No good 在这儿是不能用了的意思。铲子特别软， Biff 还没怎么使劲呢，铲子头就歪了。爸爸说：哎呀，所以说嘛，一分钱一分货，这种骗小孩的便宜货肯定不好使。走，爸爸带你们去买个大的。爸爸带孩子们来到一个五金商店，里面锯子、斧子、锤子挂了一墙。Dad got a big spade， 爸爸拿了个大铁锹，花了不少钱呢。爸爸当然要先玩玩这个大玩具了。Let me dig a hole, he said. 他说：让我来挖一个坑。Let me 就是让我来做什么的意思。Dig 就是挖的意思。说干就干，爸爸皮鞋都来不及脱就开工了。Dad dug a hole.爸爸挖坑， dug 也是挖的意思， dig 和 dug 都是挖，这两个词啊像变形金刚一样，怎么变它们的意思都是不变的。爸爸挖坑的时候， the children helped， 孩子们帮忙，他们用小桶和小铲子把爸爸挖出来的沙子运走。嘿，这不小心别把沙子铲到妈妈身上去了。爸爸的大铁锹上下飞舞。The hole got bigger and bigger and deeper and deeper， 坑变得越来越大，越来越深。 Got 在这儿有另外一个意思，就是变得。变得怎么样呢？ Bigger and bigger， 越来越大。 Big 小朋友知道是大的意思， Bigger 就是更大，越来越大的意思。你看加了 ER 这两个字母以后， Big 这个词是不是好像也变大了呢？同样的， Deep 是深， Deeper and deeper 就是越来越深。到最后啊，连爸爸的脑袋都看不见了。越来越多的小朋友被吸引到沙坑旁看爸爸挖坑。哎呦，爸爸，爸爸，别挖了，再挖你就出不来了。爸爸终于停下来，爬出大坑，一边擦汗一边欣慰地看着这个举世无双大沙坑。更让爸爸高兴的是，
All the children came. 所有的孩子都来了。他们来这个大沙坑做什么呢？我们下一集再继续吧。本节目由喜马拉雅出品。